给你冰弟留下3000双击，有没有信心？兄弟们，上刺刀朝面筋上猛戳2下，跳出来一颗爱心啊！开钳子啊！这地方苦。豆腐，这么吃老香了。20一只的脆皮烤鸭，还冒着气儿啊！真脆。啊，这是什么鬼？这个是泰国的榴莲糕，然后这个颜色配上这个榴莲独有的香气，像不像？很好吃。来，宝贝儿啊，今天吃的大五花肉，五花肉开捞啊！干就完了。来了，宝贝儿啊，好久没吃大猪头了啊，来个肥的，加油。好啦，好咸，好辣。史上最有食欲的大面筋啊！你们最喜欢看的，多蘸点汁。再来一块。感觉有食欲的双击加关注。开虾头吃虾脑，这个虾对比来说也不是太瘦啊，还行。今天吃过最肥的一只大虾了。这个是我刚刚才烤好的牛舌，好好吃。这个炉子上面烤出来的，有没有食欲？想不想吃？给肥晶晶一个双击，谢谢，耶！嘿嘿，红烧肉咱们开吃啊！看这一块儿，肥而不腻，这块儿。